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梅。大家好，我是维毛。今天有一个好消息，一个坏消息。我妈昨天不是去浙江了吗？然后她刚刚打电话来跟我说，就是已经到浙江了。我让她多休息一天。她跟我说，今天休息，明天上班。看我妈真的好努力啊！要是我哥有我妈这样努力的话，我家的生活根本就不会这样。对啊，你哥努力的话，你家生活真的不会差的。今天早上我呢又联系了大舅哥的朋友，问大舅哥的朋友说，大舅哥到底要不要来城里呀？要来的话叫他早点来。那大舅哥给我回电话了，他说的是先不来了。我又有点懵了，他为什么又不来呢？他说的是他身上现在有的这个钱呢，他不想拿来买手机了，他怕买手机了，然后又没有钱在身上了，然后日子又很痛苦了，又很难受了，他就这样子说。我说的坏消息就是他现在说的我哥问题。对。他刚刚只跟维毛聊了，我还没有跟他聊。你再打电话给他一下，我还想跟他聊一下。你还想跟他聊什么？他不是说要拿着这钱来用吗？要用在哪里？我就问他，家里面。他说要用，就是如果买手机了，身上没钱了，就很难受了。所以他就用在生活上嘛。可能一些小用的一些这些吧，然后他说的是等下一次的收益到账了，他再来买。下一次的收益呢，就是大约是12月22号、23号的这2天，然后呢到账的是上一个月的，就是11月份的，而且也不是很多，但是也不少啊。我认为不少的。我想说的是，你看，他等下个月的工资，他要拿来买手机，那又没了，还剩一点点。如果买一个二手的苹果11或者是12、13这样子，也是还剩，确实还剩。没。但是呢，我是这样想，如果他现在不买，他要等到下一次的这个 YouTube 收益到账了，他才买的话。那他这段时间他要干什么？是不是？我是这样子想。今天早上呢，他是跟他的朋友到镇上去了呀，但是不知道去镇上干什么。我叫他来城里，他不来。但是他这个人，我觉得他来城里有时候来也不跟我们说，他愿意来玩，他也不愿意来跟我们谈真正的事情，他愿意来城里面玩别的事情。朋友一叫他就他就很快困难都想办法去找朋友。对，朋友叫他去城里面玩啊，然后他凌晨这种他都想办法跑城里去。但是呢，我们叫他来谈事情，他就不来。那现在打电话还是要叫他来吗？还是要尊重他，随便他？我们直接跟他说我们要补贴他事情嘛。因为我们没有跟他说补贴他买手机，然后呢，他身上的钱直接拿来用了。我们是这样想，但是没有跟他说要补贴那直接打电话给他我打给他朋友，不知道他现在在不在他朋友的旁边。打给他朋友，然后在的话就直接跟他说。打嚟啦，咖啡啊！你要啦講啊，想完你要擠明喺度咪跟我啦。係啦，講講玩啊！
โทรศัพท์ไหนcái má phê nè mình cái nó xong mà拜视频的没了？个人们搞笑的都。mừng xuống bếp bán thì cũng mà lỡ xin mà xuống bếp bán thì cô cứ mà cần dân nè cần lâu nè làm thiếu áo ấy mà xuống sao ấy mà lo xin xuống sư cái mà mừng nào ấy cũng mà dùng bài cái tí phăng này lỡ mừng bếp bán đi mừng nào xuống dùng结果最后根本都表明了嘛是手机至少弄一等手机哦，手机鼓捣动，被bán米当不了意思，意思被bán米当不啦？米当我都补不了呢，连么在试没试那个？在当公司们感觉没离手机方便没嘛，东西嘛联系们光联系我的点。哎嘛跟我密码嘛。我都不会蒙啊。我都不会蒙，都喏我都不会蒙。哎蒙嘛跟没密码，都喏đi聊con。去拜师的啦。买嘛，包围用嘛，就是啦，本来讲嘢就俾個心你，真實一面呢我呢個心。มึงอย่างโอ้เลยชิมี麻煩咩啦？มึง估咁咪包圍咗啩嘛？手機估到篤寫的嘛？估到寫的嘛？我所爽估到寫的嘛，為咁嘛唔寫估咪寫咯，對唔對個老費咯嘛？阿媽跟你嘛？連มึง包ก็มา直接มา跟มันนะแล้วนี่ก็สั่งไปก็สั่ง跟ก็สั่ง拉被发现你表嘛點明天我們試手機了去弟弟拍視頻阿媽跟住嘛呗嘛了ตื่น沒事真的是气死我了！他朋友跟我们说，他们两个是去镇上玩的，在家没什么事情做嘛，所以呢就又跑镇上玩了。宁愿去镇上玩都不跑来我们这里跟我们好好聊聊。然后我跟他说，就是800块钱不够买手机，我们补贴给他。他说再看吧，到底要干什么啊？我真的是无法给他了。你看他这么困难，他很困难了，他还跑去跟朋友这样那样的，朋友也帮不到他什么呀，是吧？有钱了，朋友跟他一起花；困难了，他自己扛。他的事情呢，我真的是不想再管了。我们是觉得他抽烟也可以，喝酒可以，但是要有个度，不要太夸张了，影响了正常的生活，所以就是一直就想办法让他不要太影响生活了。我想说的是，这800块钱的人民币哈，你不管买不买手机也会花完，是不是啊？对。还不如买个手机来用。没有一个手机啊，联系他都不方便。还要联系他的朋友。他自己都不觉得不方便吗？哎呦，我感觉我妈真的是指望不上我哥哈，要是真的生病，联系都联系不上。
怎么会有这种人呢？他还有小孩啊，不知道他心里有没有想一点小孩？你想就不会这样喽。就是遇到困难，他不想办法，只想着跟那些朋友去玩。一说到他，如果他现在身上的这个钱用完了，还没有到上个月的这个YouTube收益到账的话，他又会跟别人借钱来用。他也是这样，经常跟别人借钱这样。有点超前消费，我感觉。经常超前消费。你看你上个月的收益都没有到账，你这个月就想着花上个月的钱了。对呀。你至少要省到上个月发嘛，是吧？要省到那个时候吧，一点都不要节省。他现在的态度就是想在身上留点钱，然后呢就先不买手机，然后呢视频拍不拍无所谓。他现在的状态就是这样。我们真的是很想帮他，但是他这个态度啊，很想让他有一个稳定的一个收入。其实 YouTube 这个好好做影片，还是真的是可以有稳定的收入的，而且这个收入也不差。我是自己感觉能养活我们一家。对的，而且呢，只要他想要更高，完全都有很大的空间。他只需要拍出让大家喜欢的内容就行了。你看，你不想干重活，那就去拍风景啊，大家很喜欢看风景啊，是不是？很美的画面啊，那些大家心里面就会感觉很治愈。你那些我觉得他都可以去拍啊，拍村里面的人情世故啊，我觉得他可以拍，那些都是非常好的。然后他也可以改造家里面的情况。自己的房子，对自己的房子呢改造出来了，自己也舒服，是吧？受益的也是自己，是吧？你也可以拍影片记录，是吧？又有收益，真的这是一举两得、两赢的事情啊！做一件事赢2件事啊！好好整理家里，真的就是赢2件事啊！房子也变漂亮了，然后还有收益。对。不知道他脑子一天都在想什么。你们说他比我们有优势，真的是比我们有优势了，做内容，他的那个环境本身就是很有看点了，很有趣了，是吧？不像我们在城里这样子啊，像蜂窝一样的房子、高楼大厦这样子，整天无聊无趣的，是不是啊？只会平平淡淡的生活，就没什么看点，所以呢，他真的比我们优势，但是不好好做，我也是。我们也是不想说了，一点都不努力。我妈都，让他多休息一点，他都不愿意。休息一天就损失100块钱了，这样子说，感觉很浪费时间。我哥呢，一点都不觉得浪费时间。一天就想着玩，视频拍不拍无所谓。我们也改变不了一个人，那我们能做的，我们尽力做，就这样子。还有吗？会不会有人会觉得让我们买手机给他，然后他身上的钱留着这样？不会。啊？必须让他花掉那800块钱的。钱要花在刀刃上面，一天就想着哄朋友开心啊，拿去买烟啊，一起喝酒啊，这种有什么意思？我们因为我们真的很了解大舅哥的情况，所以我们愿意在物资上面，任何物资上面都可以资助，都可以帮助他。那金钱上面就他身上有没有钱无所谓，我们就是这样想。因为我们真的很了解他，大家可能会不太了解，然后就觉得我们应该拿点钱放在身上这样子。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如果他还是这样子的话，那我们也没有办法了。愿意帮助他，就是物资方面，他想要什么物资，想要饭，
想要米，想要菜，家里没菜没米了，我们就可以给他弄过去。他拿那800来和我们一起，就是一起组织买一个手机给他嘛。对，我们然后呢，没钱买饭，没钱买肉，那我们买给他。对，我们真的很了解他了，所以呢，才想这样子帮助他。不想着拿钱，直接让他身上有钱了，这样子帮助他。你拿钱给他，他不用在这些东西上面，他拿去玩了，对，拿去请客这种，对，拿去请朋友吃饭，宁愿拿钱去请他那些狐朋友吃饭啊、喝酒啊，都不愿意拿去给我老妈、给他小孩。我真的是被气到了，怎么会有这种人？还有就是，你看他一遇到困难，我们就帮助他，他会不会不努力了？但是不帮助他，他根本就也不努力，也更糟糕。所以我们也一直在纠结，到底要帮还是不帮，帮还是不帮，一直在这个想法上面。帮我们是要帮，就要看他的态度。就想看他态度。对。然后他态度一直也不是很好，一直就是随便，很无所谓的感觉。刚才呢打电话一直追他来城里面找我们，一直叫他来了。其实他们是有办法来城里的，你看他朋友那些有车有摩托车，我们叫他来他不来，但是呢有可能会跟他朋友来城里面玩。然后也不告诉我们，也不跟我们说。就是这样，所以呢，我们呢就走一步看一步的，给他机会了，他不帮助他了，这都不真心了，我们没办法了。一点都不积极，然后也不努力。我是很乐意帮助人的，我这个人只要你有一个真诚的心态，一个真心的心态。我是很乐意帮助人的，所以呢，我什么话都说出来，什么事都说出来，我要干什么我都说出来，所以呢，我就真诚的说出来，什么都老实巴交的说出来，所以这也确实也会让我们吃很多亏，也会透露我们的很多隐私和真实生活。有这些呢，我觉得有时候确实说出来挺好，自己光明正大的，有时候呢也不太好。我们一直在帮他。这些不说了，说太多了，也要找他的优点，要多多鼓励他。他挺有脑子的，很聪明。对，我觉得他也不差的啊，他脑子不差的。他在老家刚开始拍视频的那段时间，他做的那些我都没有想到他会做啊，他只是不愿意动起来。我们再多鼓励他一点，再多鼓励一点。我刚刚的态度有点差，我跟他打视频的时候，我是真的被气到了。怎么会有这种哥嘛？都说长兄如父，你看我哥，我感觉我都有点像。再鼓励他一下，希望大舅哥也加油。大家一直加油。对。不要老是去跟那些朋友了，人家有爸妈养，你不一样。主要是他的那些朋友，有时候人家的要去做正事，要做事情，他呢又换一个朋友玩了，他就哥就这样，不跟你就是朋友有事。有正事，人家要去赚钱什么的，他换一个人玩了，也不跟着他的朋友一起赚钱，这种。一个不玩换一个玩，这样子随时都在玩的路上。好了，再鼓励他一下，不说这个，好吧？再多有很，那我们鼓励他吧，希望大舅哥加油。希望他能够有一天能过上他真正想要的生活。我相信现在的生活并不是他想要的。我相信他呢，也想和别人一样成功，想要有好车，也想要有好房子，然后呢，自己的儿女也过得体面，自己的父母呢也能够轻松，
的生活，能够享受生活。我相信他内心也是有这个的，只是呢还需要我们再多鼓励一下。光有这种想法不行啊，你自己也要努力啊。好了，别打气，别说了啊。想谁都会想嘛，也要去努力。我是相信他早晚会努力的，只是说不知道什么时候而已。他刚刚跟我们说还是要继续拍影片的，只是说要等那个。不要随便，只是不着急，他的状态不着急。啊。行，我们都鼓励他一下就完了，没事了，不用说多了。我们也跟他说了，钱不够的话，就是钱不够买手机的话，我们资助他，让他知道就行。做什么都可以帮助，用债务资都可以帮助的。就是他拿着钱来买手机了，没有钱。他想买摩托车什么的，也可以说，但是他要他开口说啊，是不是啊？他已经不好意思跟我开口了。不好意思。他现在，他不好意思啊，我们也可以提的，我们都这样子。我们不是已经提了吗？对，我们也可以提，就只要他说要，我们就给了，我们就这样。他现在联系都只敢联系他，不敢联系我。因为我真的帮助他太多了，然后他一联系我，我只会骂他了。我不骂他，我妈都要骂他。不说多了，希望他加油，希望呢更好，希望大家都好。我们是希望所有人的生活都体面。我希望他今年好好努力，然后呢把小孩、老婆都接在身边。你那些你管不了那么多，也别说了，是吧？说影片也太长了。好的，那就不说了。大家看时间太长了，也浪费大家的时间。对，是吧？好了，就这样吧。谢谢大家的观看了。拜拜。拜拜。tụi em mà xem cái là mừng sư si cú yang mấy chip là sư này, bây giờ mừng sư mất tiền, áo xuyên tay bị tên lắng, mừng chuối hấu hay bây giờ mà chân xuống vậy, thế mình làm à? Chân xuống mình xuyên trở lại rồi na, mình chết đi rồi na. Mình bắt chân xuống na. 他给我挂了，他叫我转500块钱给他，然后他在镇上买手机。我跟他说，我不会转钱给他，我转给他的话，他会拿去做其他事情嘛。最后手机也没买到，要买的话就来城里面，然后我们跟他一起去买。他直接说不转就算了，我回老家了。这是什么处理事情的态度嘛？我这是在帮他呀，搞得好像我在欠他一样。随便他了，他想买的话，他可能会自己来找我。看你吧。要怎么搞？不管。没办法了。他想通了，他会自己来联系我们的。他想让我们直接在金钱上面帮助他，想让我们直接拿钱给他。那是不可能的事，很多事情他都这样子跟我要，然后又不花在这个事情上面，经常这样，所以我都已经不信任他了。算了，管不了那么多了。我们也并不是没有内容拍，我们也可以拍很多事情，我们也可以做很多事情，是不是？只是想跟大家说一下我哥的情况，对我们的状态。如果他真的想自己想办法，自己努力这样子。对啊，就像我们一样的，我们也在努力生活，我们也只要别人能帮助我们自己，让我跪下我也愿意，我就是这种，是吧？我们也还有很多事情要做，我们并不是没有事情做。你看我们房子也要改造，是吧？我可以分享的内容也很多，我并不只是说。没有内容了，没有内容可拍，对，说他的事情，我们只是想告诉大家我哥的情况，对，然后想帮助他，然后这样记录出来而已了。我们以后也不记录大舅哥的问题了，以后我们不会说关于他的问题了，不会说。然后呢，我们
多拍风景给大家看，反正风景周边风景那么美，然后周边有趣的事情那么多，是不是？不会跟关于他的事情。对啊。以后。算了，别说那么多了。